在东南亚酒店狗都不干，干，我干的就是酒店。最近我又在老挝蓝布拉邦又接了一个酒店，比我们之前干的那家酒店要大不少，24间房带游泳池的，携程四钻。以前住那个酒店房间比较少，设施比较旧，有操不完的心。去年10月份的时候把那酒店给转掉了。这几个月当中，我们一直在蓝布拉邦城区周边一直在找合适自己的一个酒店来做。我们最终确定了这个酒店，这个酒店离蓝布拉邦夜市也不远。现在大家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一下老挝蓝布拉邦这种酒店是什么样子的。现在我们进的位置就是大厅，我给你们把镜头放过来，这就是大厅的位置。酒店的客房是游泳池的后边。这个酒店它有很多地方它是需要去修改的，但是没有那些大的工程量去修改。像这个不少间，他们到时候再摆的。因为前面这个酒店它是老挝人在经营，他们的不倒全部是像这样一个一个烫，自己洗的。当我们接手以后，我们全部都要速洗了。酒店里面最大的增项部分应该就是布草这一块了。我们把这布草全部换了1:3的比例换，差不多要4万块钱。包括像后边这种绿化也得改了。这个酒店它的房间很舒服，一眼看上去就很喜欢，还有老挝风格的那一种的。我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下，今天刚好有客人退房。它的床头板，包括它的床、它的窗户全部是木质结构，窗帘都是用的是麻布部分的。其实对于我个人来说，我很喜欢这种调调的。房间里面的软装设施，还有房间里面的配套设施，包括像保险柜、冰柜，还有包括像拖鞋，包括像浴袍啊，它这边都是有配上的。以前不是我不愿意去配这些东西，是以前那个酒店它配不了，配上去就那个感觉不像那一种的。它那个价位也开不上去。第二个可能把那价位开上去没什么客人，价位开不上去，服务就跟不上来。现在我所想做的就是把一个实用性的酒店打造成一个服务型的酒店，可能后期需要走的路还很长，但我相信坚持一下应该还可以。酒店大堂当时也是我选择这个地方的一个加分项。这碗饭我很喜欢，我个人喜欢的东西，就比如像这种很大的树根，这全是树瘤的这种，包括他们这有一些这种柜子啊，这种吊吊，而且每个房间里面都会有。目前现在正在营业的就是24个客房，然后这每个客房它是属于那种非常板正的，没有那种一个尖啊一个角啊，就是非常方正的房间。所以这种房间对于后期的改造就会省很多事情，很多东西都是以前不做，真不知道，边干的同时边在学。像我们以前请工人，因为当时的民宿它小，请不了很多工人，请的工人就是全能型的，又要会说中文，又要会打扫卫生，还要会做饭，还要带着客人一起去做攻略这些。现在只需要会扫地就会扫地，会折被子你就帮我折被子，这样子就反而工资会更低，人员更好管理。这老挝人大家都知道，他的工作的流动性很大，要么今天家里边妈妈生病了，要么家里边牛生病了，或者哥哥结婚了，妹妹离婚了，反正他们总有说不完的借口。现在不存在了，你就今天找一个人，我明天我再找一个人过来，马上能替换，而且不用培训，我把工种分得很细，所以说以后就不会去面临到工人走与留，我现在都不会留了。以前我们请个工人600万、700万一个月，现在一个月250万、300万。我以前请一个工人，我现在可以请2个甚至到3个，这都是以前不懂的，后面也是慢慢学的。后续我这边还会去请一些老挝这边会说中文的一些员工，可能会请20个左右。在酒店运行正常以后，我们就会往旅游、餐饮、蓝布拉邦一日游，还有像来这边考察，包括翻译。只要你来到蓝布拉邦一系列的这一块，我们都准备把它给做齐了。这样呢，就会解决很多人来这边考察，他不知道该去哪考察，他也不知道该去哪玩，语言不通，饮食不习惯。餐饮这块现在我们应该正在装修了，马上就可以开业了。像一日游这一块的，现在我们已经联系了旅游公司来做对接的这块业务，当然我们自己也在参与。大家都知道，我跟阿胜在蓝布拉邦开了个特产店，现在慢慢的往酒店这边也开始并拢，准备把这个位置扩宽，上面吊顶吊平，把这边搞个茶室出来。以后大家有机会来到蓝布拉邦，想带点什么咖啡啊、茶叶啊、老挝这些土特产啊，包括中药材这一块，不管你从万象、万隆，或者是在蓝布拉邦，你都不用找了，一站式可以选齐了，这可以省很多事情了。我身后这一块17张桌，同时可以容纳60个人就餐，厨房也挺大的。我们现在正在增加一些中餐的设备，包括像有些大哥他想来蓝布拉邦，可能会想买点什么菜呀，想自己在这边动手。接下来我都把它改造好，让大家都能用得趁手，包括调料都全部从中国那边拿过来，自己在这边早市、夜市买这些菜回来自己加工，我提供厨房免费的。其实现在这个模式是我一直想做的，但是去年第一个自己资金有限，第二个人脉是有限的，加上以前民宿的环境包括它各个方面都不成熟，一直拖到现在才做。要不然上一个民宿的时候，我们就在住这个市，应该会快很多。
大家都知道，我的老挝也3个年头了，老话也不会说2句。但是我们做的生意基本上跟老挝人是有关系的，包括像现在这个酒店，我们的管理模式跟以前完全不一样的。以前我就想着我要吼他，我要大声说，做的不好我就说。现在我想明白了，老挝人他跟我们中国人的思维、文化、饮食习惯都不一样，我们不能以我们中国人的方法去管理他们，我们要用老挝人的方法去管理他们。所以现在跟老挝人沟通的东西我就不说，我让会说老挝话的人去说，这样的话可能效果会更好。以前那种管理模式又累又管不到，现在这种什么事都不会想，你直接把你的想法你告诉他，你的要求你告诉他，让他们管理，跟下属他们自己沟通，你们老板不要跟他们去沟通，没有用，沟通不来。就是我现在身后这一整块湖面，这个湖面有几千平方，还有包括像这边还有那一整块地，也应该有个差不多有700-800平方。这个地是我们租下来的时候一起跟过来的，到时候那边可以盖一些像那些清吧，一些简单的餐饮。这个湖我们是打算把它租下来，因为我个人喜欢钓鱼，把它租下来，把这边租成钓台，或者是到时候搞一些打卡的一些地方，到时候就让酒店的客人这边打卡拍照什么样的。这边湖很大很舒服，酒店的所有的房间都是2通开的，就是一个房间它有一扇门进去，那边它还有一扇门，全部是通开的。包括像大家以后来南木拉邦想坐个摩托车在南木拉邦城区转一下，或者坐个电瓶车，或者想坐个汽车想走远一点的，现在我们打算把电瓶车、摩托车这一块我们就直接放在酒店这边，以后大家租车就不用去想着去哪里租，只要在那边住下来了以后，一切都不是问题，你直接可以在店里面这边租了。或者是有时候电瓶车或者摩托车不够，我们会联系外面的一些正规的租车公司，可以避免你们在外面租车有一些坑，在这里你就不用担心了，该踩的坑我们全部给你评好了，就没有什么东西能让你上当受骗。以前在南木拉邦有些客人在外面租了车摔了一下，一赔几千万，有些时候刮一下也赔个300-500万，但是有些客人其实他心里面都有意见的，但是我们又没有那个能力能去避免这个事情。现在我们就是当自己有这个能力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东西能做的，我们尽量尽可能的全部给它做好，就尽可能的让大家来老挝旅游，开开心心的来，平平安安的回，就这样的。最后我还有一个事情想请大家帮个忙，大家知道我没有读什么书，这个酒店它是个英文的，叫阿拉拉，我准备取个中文的名字，麻烦大家帮我出谋划策，帮我想个名字出来。很多人说现在南木拉邦生意这么差，也没有什么游客，所以那么多酒店也转烂了，你为什么还住酒店？后来我也在想这个问题，你说不做你是完全没有机会，你做了你可能还有那么一点点机会。一个生意好不好，我们不能怪整个市场，不管行情多差总有人挣到钱，行情多好也有人挣不到钱。但不是说行情不好，哎呀我们就不要干了，行情不好只是说借口，强者他是不找借口的。你看整个南木拉邦现在是不是大家说旅游行情不好，但为什么还是有那么多酒店生意好得很？就比如说离我的酒店不远有个欧美的一个网红，他们酒店现在是$200起步，房间也就是我这样子，每天生意好得很。除了酒店以外，包括一些布草、织布啊、陶瓷啊、茶叶啊，他们都在干，生意好得很。我们中国人干生意，除了卷，他就在卷谁？卷自己人，卷了自己人以后还觉得不够瘾，还把自己身边人也卷一下。你卖100，我就卖90；你卖90，我就卖50，把大家卷的是没饭吃。欧美人他跟我们不一样，他们开创思维，跟同行去比较，不停的去改进自己，不是去内卷。我相信很多人都会问，以前那个酒店位置那么好，为什么你们就不做了？那个酒店的位置确实是没得说。经过去年雨季之后，发现这个酒店耗费我的时间太多了，干了10个月酒店，我10个月时间就没有更新，根本出不去。一出去酒店里面总是会有事情发生。后来就把酒店转出去了，在经营那个特产店，在经营特产店的过程当中，一直在找一个合适我们自己的酒店。经过这几个月不懈的努力，我们拿到了酒店。这个酒店在老挝南木拉邦的湄公河跟南干河的交汇处，客房它有24间，其中包括4间家庭房、6个大床房，还有10个标间。最终选择这个酒店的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酒店它有个游泳池，建筑风格跟装修风格极具老挝特色，包括它的软装设施、硬装设施，包括它的排水系统都完全符合我们自己的要求。因为在老挝我们干酒店的最怕的就是雨季的排水系统，如果说它没有做好，要么房间反胃，要么房间里面灌水，或者是天上下大雨，房间里面下小雨。我们以前那个酒店就是这样子的。在老挝去年经营酒店这10个月，虽然说比较艰辛，但同时也学到了很多经验，包括一些怎么样跟老挝工人去沟通，怎么样跟客人去沟通，我们一直在学习。像去年我们在经营酒店的有些时候客人过来开房了，我还在想哪个人要去住一个窗户比较靠外面的房间，哪个人需要的床硬一点，哪个客户需要的床暖一点。现在就没有这种担忧了，正常开就行了，只分标间、大床跟家庭房就行了，就没有去考虑到哪个房间隔不隔音，哪个房间的水管会不会爆开，哪个房间的马桶会不会有问
问题，现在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了。后期的运营当中会省很多事情，包括现在这边的工人，我们现在配了老挝工人是14个，前台有1个会说中文，有2个不会说中文，还有2个做早餐的。每个部门它有一个管理，7个打扫卫生的，它也有一个管理，布草间它也有管理，早餐堂食这一块的它也有管理。像这一块我们就不用去担心了，所以说我可以放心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只是说每天都要过来了解一下，没有以前那么很多繁琐的事情来操心了。如果有一天你来到了老挝，你可能对老挝这个国家又陌生又向往，但你确实你在这边语言是不通的，该去哪里玩不知道，甚至该去哪里吃也不知道，你该有什么需求你也不知道。现在我们在做这个东西，衣食住行吃喝玩乐这些整个产业链我都做了。